朋友们，看到这红艳艳的果子，是不是很想摘下来吃一吃？这个小果子是有毒的。今天我们一起来认识和了解南天竹。进都进来了，要把视频内容仔细看完哦，也别忘了给我长按点个赞哦。南天竹别名南天竹、红爬子、天竺子、红橘子、黄钻石、天竺、蓝竹、三黄芹等。它是柏科南天竹属多年生常绿小灌木，茎长丛生，茎枝光滑无毛，幼枝常为红色，老后呈灰色，叶子对生或少数互生，多为2至3回羽状复叶，小叶薄格质，叶片椭圆形或椭圆状披针形，叶的两面都是光滑，没有长毛，叶子在冬季时也变成红色，圆锥花序，花瓣白色，花冠黄色。它的浆果成熟时是红色的，花果期3到11月份。由于它的植株优美鲜艳，果实也鲜艳，对环境的适应性较强，所以人们常把它种植在园林来美化绿化园林，是我国南方常见的木本花卉，当然也可以当作盆景来栽培，具有一定的经济价值。然而它也是一味不可多得的中药材，在全国中草药汇编和广西中药志等书籍中记载，它全草可以入药，根茎叶全年可采，切片晒干，果子成熟时采摘。根茎叶其味苦性寒，果苦性平，有小毒。根茎叶能清热解毒，通经活络，常用于感冒发热、眼结膜炎、肺热、咳嗽、湿热黄疸、急性胃肠炎、尿路感染、跌打损伤、百日咳、疟疾、瘰痢、血尿、小儿疳疾等。它的果实能止咳平喘，用于咳嗽、哮喘、百日咳。根茎用法用量在 0.3 至1两，叶子9到15克，果实用量9克。朋友们，你们还知道它有哪些作用吗？欢迎大家留言。以上的视频内容仅供参考，若身体不适，请到医院辨证下药哦。如果觉得视频能够帮助到你，请记得给我点赞哦。如果你对中草药或者一些其他事物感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关注我哦。这期南天竹的视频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南天竹，你记住了吗？